哦，行，那我就走了啊，你自己别太晚。行，好嘞，拜拜。不没事了吗？怎么还不走啊？他想给总监守岁啊。他说啊，他想上楼顶透透气儿，吹吹风，让咱们先走。哎，走吧。真是不嫌冷。他那还是白天送外卖送的不够多。人家没准就是想跟郑永恩打个电话，通个视频呢。哦，这倒是。你就不知道给豆子打个电话，整点拜个年。嗨，这种仪式感的东西，我俩早玩腻了。我现在正等着12点的红包雨，瓜分20亿。小郑郑就是跟你这财迷学坏的。你说今天这种日子，1608也不给咱发个红包呢？他给你要啊？要啊，干嘛不要啊？哟，你不是人家给你小费都嫌弃吗？小费是小费，红包是红包，这叫开门红，蹭喜气。这又不是你踹人门的时候了。你踹门归踹门，红包该要还是得要。这文化人的嘴，我给你撕了。喂，永恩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哎呀，你这电话来的太是时候了，我终于可以找个理由回屋待着清静清静了。怎么了？谁又惹你不高兴了？哎，我跟我妈一年不是就回来一次吗？这一过年，七大姑八大姨都凑齐了。一起围着我问我什么时候结婚，我都快跟他们打起来了。哎呀，大过年的，你就稍微配合配合嘛。配合不了，我跟你说，就这帮老阿姨都指着这焕发第二春呢。再忍忍，等咱俩结了婚就不受这气了。永恩。永恩，跟谁结啊？跟你啊？那必须啊！不以结婚为目的的谈恋爱，那都是耍流氓。你说你一个女孩子耍流氓不太好吧？什么意思啊？我现在还得对你负责任了是吗？张光正，你要不要脸啊？只要有你在我身边。脸不脸的无所谓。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怎么风那么大？哦，我在天台呢。是大冬天的，你跑天台疯什么去啊？安全吗？安全，安全，指定掉不下去。打视频。哦，好，稍等啊。嘿。你看你那脸，那是冻红了吧？你赶紧下去吧。哎呀，没事儿，真不冷，我就上来透口气儿。哎，我给你看年三十的北京啊，可安静了。现在过年可真没劲，尤其在大城市，也就今天叫年三十而已。你看，路上都没几辆车。挺有劲的啊。这不是咱俩在一起过的第一个年吗？哎，明年我带你回我老家，我带你去吃黄蚬子，烤肉，还有冷面。我们老家还能放炮呢。太好了，我都好多年没放过炮了。哎，过年能看那个二人转吧？给我安排上。哎呀，那太没问题了，我带你去看村里演的，老带劲儿了。我就怕你受不了。那有什么受不了的？哎，我是不是应该穿个小棉袄，夹个包？抓把瓜子儿，然后挎着你，见谁我都问，咋地？干啥呀？你瞅啥？别！你这样我指定挨揍。行了行了，你赶紧下去，外面太冷了啊！赶紧回家吧，过年好。哎，我还没给柳阿姨拜年呢。我给你带到，好吧？拜拜。哎，拜拜。嫩嫩啊。从谁打电话？张光正。嗯，打了个视频。讲什么？
啊，让我给你拜年。哦，谢谢。你们这样蛮好的，人不在一起要经常视频，保持热度。走吧，赶紧出去吧，省得他们一会儿进来。不要进，不要进，不要急着出去，坐着。哎呀，有你小阿姨他们陪着你外婆的，她看春晚看得蛮起劲的嘛。他们又催你结婚，你不高兴听啊？嗨，就这一套都听了七八年了，没劲儿不高兴了。我知道你不高兴，我也不要听。你是因为我找着了踏实了，你才不爱听了吧？你找了一门童，我能有多踏实啊？你看，说实话了吧？有恩啊，妈妈呢是真的不想催你结婚，你同小张呢啊不要急着结婚。什么道理呢？你同小张呢刚刚好上，之前嘛他又犯了那么大一个错误，你们啊还是要多多的磨合，多多的了解。你还因为人家瞒着你是门童那事儿记仇了？哟，我气量会那么小吗？现在的人大多只顾自己，像小张这种想着别人的少了。两个人在一起谈朋友啊，职业啦条件啦都是次要的，一定要相互体谅才能长久。小张的条件嘛摆在这里，同你谈朋友肯定是有压力的。你要是真的喜欢他，性子一定要改，不好一直盛气凌人的，以免将来后悔。听得懂吗？啊，妈，我跟你说，我这恋爱谈的真的有点懵，有点累。哎呦，这么快就淡了？不是，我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对他好了。我鼓励他吧，我怕他觉得我嫌弃他；我不鼓励他吧，他又觉得他对不起我。三天两头的想着怎么给我买包，这谁受得了啊？之前我们不是一块儿想去巴厘岛玩吗？嗯，然后他就说他没有护照，我就下意识的说了一下，我说都工作多久了，还有人没护照？你都不知道他看着我的那个眼神，我现在想起来我心里都挺难受的。港的男啊，这就对了。这才是谈恋爱呀，顾及对方的感受嘛。你以前那种说掀桌子掀桌子，说走就走，那是在当娘娘，不是谈恋爱。你以前是小张的爱豆，以后要做他的爱人。妈，你挺会聊啊。哎，是真的。人和人在一起啊，哪里有百分百合适的？你同小张讲说我们家的脾气是遗传的，虽然在开玩笑啊，但是奶奶啊，妈妈是真的怕你重蹈我和你爸爸的覆辙。当年啊，你爸爸到我们单位来外调，哎，他人很幽默的，样子嘛长得也好，我们是在食堂里遇见的，也算是一见钟情嘛。我们是爱过的，哎呀，只是那个时候呢，我们都太年轻，性子嘛都犟，一不高兴嘛就吵架，一吵架话越讲越难听，一赌气嘛离婚离婚，明明还爱着，都不愿意低一下下头去挽回。那个时候你还小啊，就要逼着你去做选择。现在想想啊，你真的是蛮难的。一点都不难，我肯定选我爸。你还有外婆在，还有这么一大家子亲戚，我要是不选我爸，
他一个人孤零零的。回了家以后，连个陪他吃饭的人都没有。也对哦。后来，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才发现啊，人这一辈子啊，要做很多的忍让和妥协。结不结婚都是一样的。当年，我不能容忍的一切，放到人这一辈子里来看，真的，真的不算什么。你爸爸出事的那天，我是真的不想活了。我觉得对不起他，要强了一辈子，争输赢嘛，争了一辈子。等到最后，我想跟他讲一句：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人都没了。别哭了，本来一过年一过节我就想我爸。好的好的，对不起对不起。有时候改变自己，也不一定是坏事。你可以试过之后，你再做决定要不要改变，不要一开始就拒绝。就像我同你爸爸，如果我们俩都愿意为对方做一点改变，也许就是另外一个结局了。